Yeah. Okay. Okay, if you have something. So show us. That's true. Okay. Okay. Oh, and then the message is out. Are you sharing the message? No, actually, I'm not speaking. Okay. So right after. Right after the Photoshop. Okay, for. Tribute, so this is something we'll share. One position. Okay. So right after the photo, Peter, then you will share this in the last part. You can go ahead.
弟兄姐妹，感谢主，大家一起来到妙学里牧师的安息礼拜。请问一下在座，这个是请翻译帮我们翻译，如果需要英文的翻译的话，我们这里有提供耳机。If you need a earpiece for translation in English, please raise your hands. We have earpiece for you. Anybody else? 这边前面有两个，后面还有一个。请大家为了尊重这个礼拜，请把手机关掉或者静音，谢谢。请大家一起来看安息礼拜的宣召经文，罗马书14:7-9，请让我先读一遍，然后大家再读一遍。我们没有一个人为自己活，也没有一个人为自己死，我们若活着是为主而活，若死了是为主而死，所以我们或活或死，总是主的人。因此基督死了又活了，为要做死人并活人的主。请会众一起读一遍。我们没有一个人为自己活，也没有一个人为自己死，我们若活着是为主而活，若死了是为主而死，所以我们或活或死，总是主的人。因此基督死了又活了，为要做死人并活人的主。罗马书14:7-9。我们请王牧师为我们祈祷。我们一起祷告。亲爱的天父，我们感谢你在几十年前拣选妙牧师成为你的仆人，使他得到这特殊的恩典。主，我们也感谢你，因为你差遣妙牧师去到台湾，使得许许多多的弟兄姐妹、许许多多的孩子得到你极大的恩典。主，我们感谢你，因为我们看着妙牧师在我们当中成为很好的一个榜样，我们看见他每天因着仰望你的盼望而活，因此他的生命有喜乐、有祷告、有谢恩。主，我们感谢你，因为当我们在上个礼拜，他已经推开那一扇永生的大门，进入你的怀中，进入你的国度里面。主，这是凭着你的应许，以及你的慈爱，以及你的怜悯。主，我们在这里真是要欢喜快乐，因为我们知道你是我们的主，你是为我们预备永生的主。主，因此我们要在这里在今天我们也要一起与妙牧师欢喜快乐，我们要欢送他进入你的国度当中。我们期盼你
你的荣光跟你的喜乐在今天充满这个殿。我们这样感谢祷告奉靠我主耶稣基督的圣名。认识苗牧师的时候，我带了一把吉他去他的房间弹，然后跟他唱几首诗歌。他唱了大概四五首以后，苗牧师就跟我说：“这位弟兄，他不认识我是谁。他说这位弟兄，你的歌声很好，很大声，但是，这个房间还有其他房间的人恐怕会吵到，所以我们就唱这几首诗歌就好了。但我知道他的意思就是说，你不要在这里制造噪音了。我今天我还是要唱一首歌。他现在已经没有机会来支持我。”这首诗歌是他要唱给我们所有人的一首心声，我宁愿有耶稣。
让我们大家一起来读腓立比书一章二十一节。请大家翻到，我们一起来读一遍。因我活就是基督，我死了益处。腓立比书一章二十一节。接下来让我们一起来唱一首妙牧师喜欢的一首诗歌，443首。443首。感恩歌，
85首，这世界非我家。485首，thank you.
家一起看一下以下的片段。
天下来把时间交给曾长老为我们做妙牧师的生平事迹。妙雪林牧师，妙牧师，我们这里很多人都叫他 uncle。我想他比较喜欢人家称他叫 uncle。关于他的故事，在妙叔叔的故事那本书里面，我们可以看到其中一小部分，还有现在有几片 DVD 里面可以看到。我只能用最简单的方式跟大家分享一下他这一个不平凡人生里面的70年。妙牧师出生在1923年8月7号，在加拿大的温哥华，在一个非基督徒的家庭里面出生。他家里有三个子女，他是排行老二。他常常对我说，他有一个非常聪明的哥哥，有一个非常漂亮的妹妹。妈妈小时候曾到过教会，结婚以后就没有到过教会。但是在邻居的一个鼓励之下，他把小孩子送到教会的主日学里面，这是 uncle 跟神接触的开始。参加主日学以后， uncle 遇到一个非常忠心的老师，他鼓励 uncle， uncle 也非常认真的背下了圣经里面一字不漏的背下圣经里面的诗篇23篇、以赛亚书53章、约翰福音14章，然后得到他第一本的圣经。这些经文在他里面心里面产生了很大很大的作用，也影响他的一生。1940年12月8号，安国在主日学校长的呼召之下，他清楚福音，他知道自己是个罪人，他必须要神的拯救，他那一天重生得救了。他常常回想那一天，他有一个非常奇妙的感觉，他心里有说不出的平安喜乐。他说他那一天是边走边跳手中唱的歌回到家里的。安国在17岁时得救，接着就进入了艺术专科学校。安国观察人非常入微，所以他喜欢人物的素描，他可以用很简单的笔画把一个人特征画下来。他因此在比赛中还得到第一名，也因为安国能够将一个人的形象特点很快地记在心里面，所以 uncle 见过的人，你许久不见他，你看到他，他可以叫出你的名字。在他服侍当中，让许多人也为他这件能力很钦佩。当然当时也有人试着想培养 uncle 做一个模特，也试着为他出了一本样本，但是我想这个都不是 uncle 心中的那个愿望。接着就是第二次的世界大战爆发了，安可就投身加拿大的皇家空军，成为轰炸机的领航员。他在这当中也在军中认识许多爱主的弟兄，里面有很多人已经读完了神学院，准备战争结束以后马上就投入福音的施工，有些人准备回去以后就去读神学院来装备自己来为主所用。这时候安可的心里也开始自己有一个预备，他说他也要更多的认识神，学习真理，好，也是为主来服侍。这时候神的呼召
也临到了他。战争结束以后，安可从非洲回到了加拿大，在多伦多买好了火车票，准备回到温哥华的时候，因为离开车还有一段很长的时间，安可就到市中心去逛逛。他走到了福音的书房的时候，有一本书吸引了他，是戴德森和中国内地会，他就买下了它。上了火车，安可看到外面的景象，他对加拿大这片土地有一个重新的认识。因为尽管有战争，但是这块土地仍然美丽，这里的人民仍然自由，他觉得他太幸运了。所以他说他立志要为更多受苦的人来服侍。他把刚买来的书打开来看，一看他就爱不释手，因为里面戴德森中国内地的创办人对中国人的那一份心深深的感动他，吸引他。上帝借着这本书告诉他，他本来想去非洲最贫苦的地方来宣教，但是神借着这本书告诉他，不是非洲，是中国。他也自己回想起来，许多次在战争当中他大难不死，他也曾怀疑神留下他为的是什么。这时候他说他恍然大悟，他知道神要用他在中国人当中做事。他说他愿意降服，他愿意到中国去，所以他就进了圣经的学院。毕业以后他就加入了中国内地会，经过一个月的航程，1948年11月25号，安可第一次到了上海的港口。接着他就全心全意的学习中文，上课，回家听录音带，做作业。安可的中文说写都非常流利，你们刚刚看到他那些很多那个中文的那些名字都他自己写的字。有很多人跟我开玩笑，安可中文写得比我好，国语比我标准。到了1949年10月1号，整个大环境改变了，所有的宣教士，外国宣教士都被迫要离开中国，所以1950年，安可就离开了中国，到了香港。一到香港，他马上到吊颈岭为这些难民来服侍，因为服侍辛苦，他自己几乎生病了，而且那时候也刚好4年的任期到了，他就回到加拿大来述职。安可一心为的是中国人，他所想的都是中国人，所以不能到中国大陆去，他就想到台湾去。1954年的元月，安可踏上台湾的这块土地，他第一个印象就是台湾满街都是穿着制服的年轻的学生，所以他就开始了学生的事工。1955年，他就在他自己的住的地方跟魏士德牧师两个人开始了英文班，同时利用中午休息的时间到学校里面向这些高中生上英语。隔年高雄中学正式聘请他在学校里面教英语绘画，所以安可有时间接触到许许多多的年轻人，同时鼓励他们参加校外他自己为他们开的英文班。学生们非常喜欢他的教学，所以他的学生人数扩展得很快，
还有许多地方的学生都要求他们到别的地方去开课，所以更远到屏东、到潮州都有英文班。他们说一个礼拜可能有七八个英文班在各个地方来开始，安国也这么忙着来教英文。当然很快的，安国也就会成立了一个中学生的团契，在每个周末他们聚在一起唱歌祷告，安国向他们传福音。所以那时候有许多的学生在那个地方，他们信得主。从1955年一直到1980年，安国做的学生施工，领了许多许多的学生来信主。到了80年以后，他再次回到台湾的时候，他加入了劳工的福音工作。那时候台湾有一个很大的加工出口区，他就在那里向这些劳工传福音，同时他也关顾那些边缘少年。所谓边缘少年，就是家里的父母没有办法照顾他，或者是有的从感化院出来的社会不接纳他们， Uncle 就把他们接到家里来住。但这些青年人他们的习惯不好，他们的很多性格没办法一时改变过来，所以会骗 Uncle， 有时候会偷 Uncle 的东西。人家都笑 Uncle， 为什么你这么容易受骗，你这么容易相信他们。 Uncle 说他宁愿受骗，让这些小朋友、那些缺乏爱的人知道这世界上还有人爱他们。内地会对宣教士的规定是65岁就要退休，最多只能做到70岁。安国不到70岁，但是他身体非常不好，蔡会就强迫他一定要退休，所以他第一次退休就回到加拿大。在加拿大过了差不多3年左右，他觉得他身体恢复的差不多了，他又看到，他自己又想到台湾一直在呼召他，他觉得他还有许多工作在台湾没有完成，所以94年他又回到台湾。但这次没有差会差派他，他靠的是在这里的一点点养老金，他就去到那边跟台湾一个叫做根生团契，所谓根生团契就是照顾那些犯过罪的人的一个团契，基督教团契，跟他们合作，在那边专门照顾那些行为不良的少年。所以你刚刚看到很多照片，他跟那些小朋友住在一起，一起吃饭。他常常说那是他的庙家。一直到2001年，安国身体精神真的没办法负荷了，所以他决定回到维多利亚来。回到维多利亚以后，他一直参加这里我们这个华人宣道会的聚会。我刚来的时候遇到他，他给我的第一句话就是每天朗读3篇圣经。我要跟安国一样忏悔，我从来有读，我没有朗读。昨天晚上我真的睡不着，我只有自己的亏欠。在教会里面，他时常跟大家分享他宣教的那个使命，他宣教的那个经验，他鼓励年轻人要奉献，要委身，
他还鼓励好多人从软弱中再次站起来，从跌倒中再次爬起来。他在这里，弟兄姐妹因着他好多好多的蒙福，例如说，因为他在这里，有许多的好朋友来看他，顺便就给我们这里的弟兄姐妹所很多很多灵命上的喂养。我们在座的刘志雄长老就是因为这样，几乎每年都来这里给我们一些很宝贵的信息。我们希望以后还是有这样的机会，让这些好朋友再次来这边为我们分享。在最近几年，也有人希望安国再次回到台湾，在青年宣教大会里面再次的来鼓励年轻人。其实安国在1998年就在这个青年宣教大会上面给青青年做个榜样。当时他们用的一句话就是：“平凡的一生，不平凡的50年。”那时候安国刚好宣教50年。我们现在要说的就是，安国不止不平凡的50年，他肯定有更多不平凡的事迹。我们刚一直提到，安国好像有一次退休，两次退休。其实安国从来没有退休，他一直在工作。他有个庙家，开始接待这些路途遥远、没有能力读书的学生，接着照顾这些所谓边缘少年，一直到他回来。安国的地方永永远远有很多很多的人在这边那边分享他的信息，在那边团聚在一起。这里很多弟兄姐妹跟我也是在那边，我们彼此更多的认识更熟悉。即使在最后一个礼拜，好多弟兄姐妹都在他那个小小的家里面，我们有很好的交通，我们有很好的分享。我们都回头看 Uncle 每个时候都在做工，他的话不多，但是他却活出那个生命中最美好的榜样，值得我们每个人去学习。他虽然没有结婚，但是他拥有最多最多的小孩，相信可能没有人比他更多。最后他在主的眷顾之下，在许多弟兄姐妹陪伴之下，他回到天家。2016年7月8号6:30，他离开了我们。但是我们相信，他永远跟我们在一起，他的精神永远帮助我们。如果我们觉得今天安可离开我们，我们心里有那一种忧愁、那种悲伤，你可以想象，安可对一个人的灵魂得救，他是有更多的哀伤。我们应该如何的？再次效法安可的精神，效果他的脚步，让我们的福音在这个维多利亚能够传开。这是我简单的介绍安可。接下来我们请海外基督使团Gary 弟兄来为妙牧师做的挽词。Well, good morning.
各位早安。And thank you for the opportunity to share on behalf of OMF International, formerly the China Inland Mission. 谢谢大家给我这个机会，代表内地会，就是海外宣道使团，给我这个机会来分享。As you've already heard, Wes served in China and then in Taiwan for a total of about 53 years. He was connected over there. 大家都知道，妙牧师不管是在中国还是在台湾，一共侍奉了53年。After his time in China, his first term, he went out actually at a time when most people warned him it was foolish to go. 虽然很多人警告他说去做一个中国的宣教士是一件愚蠢的事情。He served for a short time there. One of the people who desired to be here today was Reverend Frank Wiest, who also served with Uncle Wes. 其实他的一个朋友叫 Wiest 牧师，就是刚才你们在照片里面看到的，本来今天要来的。His picture was in a number of the pictures that you saw earlier. Frank was on him. 他的照片在刚才的幻灯片里面有两张。Frank was unable to attend, but he did want to send his greetings and really desired to be here very much. Wiest 牧师虽然不能来，但是他向大家问候，也表达他的心意。Wes ended up serving 7 successive terms of service with OMF in Taiwan. 妙牧师一共前后侍奉了七个宣教的这个宣教的这个旅程，在内地会的这个领导下。And as was mentioned, he tried to retire once, but it didn't work, and he ended up going back and serving again, still connected with many of our OMF workers there.第一次退休不成功之后呢，他又回去。第二次的回去台湾的宣教呢，其实跟内地会也是有一些的联系。When I think of Wes, 4 words come to mind. 当我想到妙牧师的时候，有四个词浮现在我的脑海中。The first is artistic. 第一个词就是他是充满艺术细胞的人。And if any of you saw his penmanship, whether in English or with Chinese characters, it was incredible. 大家看到他的书法，不管是中文还是英文，都是非常绝妙的。The second word is sensitive. 然后第二个词呢，就是他是一个敏感的人。Wes used to come from Victoria in the early 2000s, shortly after he retired, and he would often visit us when we were living in Richmond. 妙牧师呢，有的时候会从维多利亚到列治文去探访我们。He would stay with us because we had 3 young boys at that time, and he really loved interacting with our boys. 因为我们家里有三个小孩，他呢又很喜欢小孩，所以他很喜欢跟他们在一起。And whenever Wes showed up, the phone would start ringing. 然后呢，这个因为妙牧师在我们家里呢，这个我们家里的电话就响不停。And pretty soon we'd just tell Wes to answer the phone.然后我们一听到电话铃响，我们就说妙牧师。And so a familiar sound in our home at that time was the phone ringing, Uncle Wes answering the phone and saying, 喂。然后妙牧师当然用中国人的方式去回答这个听电话，他就说喂。The third word that came to my mind was humble. 第三个词就是他是一个谦卑的人。Wes had so many accomplishments and just lived a life so well and yet was just so humble in spirit. 妙牧师有非常多的成就，但是他是一个谦卑的人，他过着一个谦逊的生活。And the fourth word that came to my mind and was shared so well just now was the word loving. 第四个词就是他是一个充满爱心的人。He had an incredible love.For young people and children. 他对年轻人对小孩的爱是非常宏大的博大的爱。On behalf of OMF, I want to thank you as a congregation as well as others in the Victoria community for your care for Uncle Wes in his later years as he settled here. 作为代表海外宣教使团，我要向全会众表示感谢。感谢你们这么多年来对妙牧师的照顾和他的爱。I know he very much appreciated your love and your concern
and your care. So thank you. 我知道妙牧师也非常感激你们的爱和对他的关怀，谢谢你们。Wes, I think, is a good example, as I said earlier, of a life lived well. 妙牧师给我们实践了一个真正的一个丰盛人生的一个榜样。I think he's not only an example, but he's also a challenge. 他不仅是我们的榜样，也成为我们的挑战。A challenge to us in how we're living our lives.For the glory of God. 就是对我们如何为荣耀神而活的一个挑战。His passion was for mission and for God's glory. 他一生所追求的目标就是为荣耀神，为神去做宣教。I would add that the work in Taiwan continues. 我想告诉大家，他在台湾开展的工作现在仍然在继续。There is an ongoing work of mission by the OMF and other organizations in Taiwan still spreading the gospel. 他所开始的学生的工作、工人的工作、任何的工作在台湾，现在仍然有海外基督使团，还有其他的宣教组织仍然在台湾做他曾经做过的工作。And that mission goes beyond just Taiwan, it goes throughout East Asia.其实不仅是在台湾，在整个东南亚都有这样的事工。And so, following Uncle Wes's example, how would he have us be involved for his glory? 所以大家想一想，由妙牧师做榜样，我们为荣耀神应该怎样去活呢？ One of the things that Uncle Wes shared in his testimony at one point, early on in his life.妙牧师在他早期的人生当中分享过的一段的见证 was the joy in finding God's place, His place in God's will. 就是他能够为找到神要他做的事情而心里充满喜乐的那个见证 And he wrote at one point, it is there in God's will, there I will find the greatest usefulness.And joy. 妙牧师说，因着他找到神要他的人生所做的事情，人生的意义，在那里他得到人生最大的喜乐。And it's there in God's will that he will get the greatest glory. 因着妙牧师说他找到神的旨意，并且活在神的旨意当中，所以神的荣耀得到彰显。And then he closed with these words from Psalm, and I will close with these words as well, from Psalm 37, verse 4. 妙牧师也引用了诗篇三十七篇第四节。Delight thyself also in the Lord. 在神里面喜乐。And he shall give thee the desires of thine heart.神就向你赐给你所希望的一切。Thank you and God bless you. 感谢大家，愿神祝福大家。接下来我们把时间交给刘志雄长老，他有一个讯息要跟大家分享。我想今天在座的恐怕认识他最久的应该是我，因为我认识 Uncle 差不多五十年。我要从心里的深处感谢内地会，因为如果没有他们把 uncle 送到台湾，我想我的人生会跟现在完全不一样。uncle 有很多很多的孩子，因为他一生他爱年轻人，我记得很清楚。
在他身体还好的时候，有一次我在温哥华带领一个福音营，在那个福音营里面，我特别邀请 Uncle 来参加，因为我希望有时间可以陪陪他，而且我也相信他的祷告会给很多人带来祝福。我完全没有想到，在那个聚会中间休息的时候，我就发现一群 teenager 围绕着他，在他的生命中有一种说不出来的吸引力，让年轻人就是喜欢跟他在一起。 Uncle 有许许多多年轻人在他的生命中，但是我觉得神给我极大的恩典，是神让我好像成为 Uncle 生命中一个很特别的孩子。有一次他到我家里去，他告诉我他多么想念在台湾的孩子，他多么希望他能够跟年轻的孩子们一起生活，能够帮助他们，能够爱他们。我跟 Uncle 说，简单，我这里有房间，你就住在我家里，我家里有年轻人聚会，那个时候大约有40个年轻人在我家里。我说你来了以后全部送给你。 Uncle 跟我说，我不要你的孩子。我说为什么？他说我要台湾的孩子。我说这些孩子有些是台湾来的。Uncle 说，你的孩子还有人会爱他，我在台湾的孩子除了我以外没有人会爱他们。我很感谢神让我有机会跟 Uncle 有很多很多的互动。他有一次跟我讲，他说这个世界上最知道我心里的话的人就是你。他说不要以为我是耶稣，他说我不是，我会害怕，我会骄傲，我会嫉妒，我会难过，我有好多的挣扎。当有一些女生爱我的时候，我也不知道该怎么办。他是一个如此真实的人。当我在想在这个时刻我应该说什么呢，神就给我腓立比书我们刚才念的那一节圣经。那一节圣经说，我活着就是基督，我死了就有益处。中文的翻译有一点点没有把原文那个意思翻得够清楚。原文是说，我活着
乃是基督活着。我死了就赚到了，就得着了。当我在祷告的时候，神把这节圣经给我，我就想起 uncle 以前跟我说，他最讨厌的就是别人夸奖他，所以我心里面就在想，当我在这里要分享话语的时候，我就愿意专注在神的话语上。如果有一个人他活着就是基督在他里面活，基督的美丽、基督的品格、基督的眼光能够透过他影响他周围的人。我们认识一些人可以做很伟大的事情去影响别人，我们认识很多人会说很好听的道理去影响别人，但是这个世界上不缺做大事的人，这个世界上也不缺会说道理的人，这个世界真正最缺的是有一些人他活着就像基督活着一样，人碰见了他就碰见了生命，人碰见了他里面的人就得到了鼓励，得到了安慰，得到了力量。活着就是基督，生命的道路、生命的功课是基督徒一生需要努力追求学习的事。 uncle 在我年轻的时候有一次他告诉我，他说再会讲道的人，再会祷告的人，再会做很多很多教会事工的人，再会把很多的人聚集起来搞得轰轰烈烈的人，都不能够取代他里面的生命。因为外面你做得再好，只要一点点的事一碰，你里面流露出来的马上就显明你是什么，是老亚当呢还是基督呢？我记得很清楚，有一次我在教会里面受了一些我自己以为的委屈，很不高兴，我这么努力的侍奉怎么可以有人批评我，我这么努力的摆上怎么可以有人不帮忙还要扯后腿，很生气很生气。我跑去找 uncle，我跟他吐了一大堆的苦水，他一句话都不跟我说，等我全部讲完了他就倒一杯牛奶拿到我的面前，然后他说你摇一下，一杯很满的牛奶叫我摇一下，我当然不摇，我说不能摇，我说一摇就洒出来了。他说如果你摇了洒出来的是什么？牛奶哦。他说如果里面装的是茶，摇一下洒出来是什么呢？茶。他说请记住，你一生努力的追求是要让你里面有的东西摇一下看看它出来的是什么，是基督吗
还是老亚当。今天有太多服侍神的人都不能摇，因为一摇得出来，不是贪心就是骄傲，不是嫉妒就是毁谤，太可怕。但是如果我们追求十字架的道路，里面的道路，我们会发现越摇基督越能够彰显，越摇人们越能够从我们的生命中得祝福。活着就是基督，这是一个人一生活在地上真正有意义有价值生活的方式。有些人活着不但是老我，他活着就是为钱，见过这种人吗？对他来讲还有什么比钱更重要？那请问各位，这样的人有一天他死了，他是赚了还是赔了？他是得着了还是失去了？多少的人一死就亏了，一死就没了，一死就完了，为钱为名为地位为自我，不管你活着为什么，如果不是为基督，死了就完了，死了就亏了，死了就没了。但是一个人活着就是基督，死了就赚了，就得着了。他得着了什么呢？一个活着就是基督的人，有一天当我们进入荣耀的时候，我们会得着一个新的身体，那一个身体不会得癌症，那一个身体不会扭着腰，那一个身体不需要戴眼镜，那一个身体不会听不见，那一个身体是何等荣耀的身体。活着就是基督的人，有一天死了就得着了，不只是得着一个荣耀的身体。活着就是基督的人，有一天当我们息下了地上的劳苦，我们就得了可以面见荣耀的基督，我们能够看见那一位为我们的罪死在十字架上的主。这是何等大的福气！活着就是基督，死了就得着了，还得着什么呢？我们得着了一个美丽的家。维多利亚很美，我这些年来因为来看 Uncle 就认识了这边的一些弟兄姐妹，这些弟兄姐妹很有爱心，有的时候也带我到不同的地方去看，这真是一个很美的地方。但是各位，这里不是我们的家，因为有一天我们要离开这里，这里再美我们不能够一直住在那里。在美国很多的表格上要写资料的时候，有一个资料是最莫名其妙，
它是叫做 permanent address。这个地上没有 permanent address。有一天眼睛一闭，那个 address 就不是你的了，找不到你了，没了。但是各位，我告诉你，我们在天上有一个何等美丽的家在等着我们。约翰福音十四章，我们的主亲自告诉他的门徒说，我去了是为你们预备一个地方，预备好了我要回来接你们到我那里去。一个有家的人是幸福的人，一个没有家的人何等可怜。这是为什么我们中间如果还有人你还没有信耶稣，请你记住，活着是基督，死了才有家。活着不是基督，死了好可怕。活着是基督，得着荣耀的身体，得见主的荣光，得着一个美丽的家在等候我们。我自己的父亲2014年到主那里去，我们教会有好多我们所爱的弟兄姐妹一个一个的到主那里去。 Uncle 到主那里去，有一天当我离开这个世界的时候，我得着什么呢？我不但得着一个荣耀的身体，我不但得着一个得见主的荣光，我不但得着一个美丽的家，我可以得着跟许多爱我也是我爱的人永永远远在一起的机会。再也没有眼泪，再也没有疾病，再也没有分离，是永永远远在一起。很多年前，我们教会一位年长的弟兄就跟我说，他用英文说的，他说 I cannot wait， 那我等不及了。你如果读腓立比书，你就知道保罗也是等不及了，他说我情愿离世与主同在，因为那是好得无比的。亲爱的弟兄姐妹，各位朋友， Uncle 如今在一个好得无比的地方，他的盼望是什么？他活着的时候的盼望就是希望我们信主，希望我们爱神，希望我们可以荣耀他。那如今呢？旧约的亚伯虽然死了依然说话。从我知道 Uncle 病危，我在神面前有很多的祷告，我有许多的时候没有办法睡觉，因为太多的往事回到我的脑海里。但是每一次当我在思想的时候，我就想到，如果一个人的一生是活着就是基督，死了就得着了。安口今天安息在主那里，他得着了，我们呢？
我们有没有把握有一天我们也能得着？他的一辈子是可以说话的，就是他如今安息在主那里，他还能够对我们说话。你的一生呢？我深深的相信 Uncle 盼望你我的一生是跟他的一样，是能够荣耀神，是能够祝福别人。你愿意吗？愿神亲自祝福每一个听他话语的人。接下来是献诗的时间，我们把时间交给诗班。
们请刘长老为我们祈祷。请大家起立。天父，当我们一同在这里聚集的时候，我们要再一次把感谢、赞美、爱戴、敬拜都归给你。我们在这里不只是在纪念你的一位忠心的仆人，我们在这里也要把你自己所配得的荣耀归给你。因为安口能够有这样美丽的一生，是你的恩典，是你在他生命中所做的。我们在这里聚集的时候，我们真的从心里的深处知道我们是有福气的人，因为你借着安口给我们带下许许多多的祝福。一粒麦子如果不死，仍然是一粒；如果死了，就结出许多的子粒来。安口的一生何其的丰富。当我们在这里聚集的时候，我们知道不只是我们在这里纪念他回家，我们深深的相信在我们的周围有成千上万我们看不见的天使一起围绕在这里，与我们敬拜，与我们一同赞美神你借着恩口在地上所成就的一切可以荣耀你自己，可以祝福多人的伟大的事情。我们深深的相信我们在你面前的诗歌，我们在你面前的祷告，我们在你面前的回忆，我们在你面前分享你的话语，都能够如同馨香之气达到你的宝座前，让你心满意足。深深的盼望感动安口的灵能够加倍的感动我们。但愿主耶稣基督的恩惠、天父上帝的慈爱与圣灵的感动常与我们众人同在。我们如此祷告是奉主耶稣基督宝贝的名，阿们。请坐。接下来有一小段影片是妙牧师为我们准备的。他说 I want to end well. What kind of end do you expect? Well, we all end by dying. Yeah, I know. Or by being taken up to be with the Lord.In the rapture, I want to be ready to meet the Lord. Mm-hmm. There are many questions that I said, I want to be ready to meet the Lord. Mm-hmm. Did you ready? And, did you ready now? More ready than I ever have been, and really. Yes. I'm always telling the Lord, you know, I'm thankful for whatHe has done for me, that he has brought me into his family, mm-hmm. and that I have a future forever and hope, mm-hmm. of being present with the Lord. 2009年底，问到妙叔将来在天家看到主的时候，最想对主说的一句话是什么？他不自觉地唱起了。
for saving my soul. Thank you, Lord, for making me whole. Thank you, Lord, for giving to me thy great salvation so rich and在这里特别感谢弟兄姐妹们为妙牧师这段时间的关爱还有祷告，有很多的时间我们都没有时间陪在身边，但是有很多其他的弟兄姐妹们都在影片上面还有照片上面可能没有看到这些弟兄姐妹，他们无时无刻都陪在身边特别谢谢他们。台湾的教会还有加拿大的很多其他的教会弟兄姐妹们也都无时无刻的纪念妙牧师，即将在八月份也会为妙牧师做一个这个追思的纪念。等一下我们会接下来会带妙牧师到 Royal Oak 的这个 Burial Park， 那如果没有办法去这个跟去的人弟兄姐妹的话，我们教会会播放大约48分钟的一个妙牧师的特别的一个专辑，台湾的一个弟兄所他们的一个机构所为他准备的一个专辑，那你们可以留在这里观看。如果是跟上去没有办法看到这一段的，我们这个 YouTube 上面也有这个连接有机会可以看。我们认识妙牧师，我们是学习到看到主的爱。让我们一起来学习到这个基督的爱，然后传给我们身边的每一个人，也让我们今天用我们的爱来暂别妙牧师。谢谢大家。
27岁了，是一位退休的宣教士。1923年出生于加拿大。17岁的那年，他清楚希勒里知道自己在基督里重生。1945年，他进入圣经学校装备。3年后，25岁时，离开家乡温哥华，出发去中国。那天是1948年。下拍因为是小女生，对，不是这种，然后也不愿意，算了，不愿意。
get watchers here, and I want you to face each other, use both hands, and pull against each other, okay? And watch the step between this step. So pull against each other. In the Bible, we find in Psalms 68, verse 4, the Bible says, sing to God, sing praise to His name, extol Him with rice and the crops. His name is the Lord, and rejoice before Him. A father to the fatherless, a defender of the widows, is God in His holy joy. God set the lonely in families. He leads forth the prisoner with singing, but the rebellious live in sun-scorched land. 神叫孤独的有家，使被囚的出来享福；唯有悖逆的住在干燥之地。 When we remember or recall the history and the ministry of Reverend Mill, 当我们纪念妙牧师的服事的时候， we will find that he did exactly what God did in the Old Testament, or he foretell that he is going to do in the future. 妙牧师做了神在旧约里面要人做的事情。 Shall we rejoice with our beloved friend? 所以我们在这里跟他一起欢喜快乐。 And we commend him for whatever he has done. 我们在这里称赞他所做的一切的善功。 And we would all, I'm sure that you would join with me to say, sing praises to God. 我想大家也会跟我一起心里面向神发出赞美。 In the so-called Western community, we have call this solemnly a committal service. 我们在西方的这个习惯，我们现在所举行的这个 礼叫做 committal service. Committal service. 安葬。 In terms of committal, that's not only mean that we commit the body to the ground. 安葬礼不仅是我们把这个 逝者的身体安放在土里面。 We also commit to God His very soul. 我们更要将逝者的这个灵魂交在主的手里面。 As we are going to say our final farewell to Reverend Mill, 当我们在向妙牧师做最后道别的时候， I just want to open up a little bit of time for some of you who want to share your thought or your feelings. 我愿意给大家一点的时间，如果你们愿意分享一下你们的 脑中对妙牧师的一些的感想。 And after the moment of sharing, we will cast the sand to be our final farewell. 然后呢，我们就会在棺木上撒土，以示我们对妙牧师的道别。 The time will not be lengthy, so I urge you to seize the opportunity. 这个时间不会很长，所以希望大家能够珍重这个时间。 非常感恩，因为他们有这一群爱他的这个。
家里来。And I have two grandsons here. One of my oldest, and one of my youngest was the baby. 我还有两个孙子，一个是成人，还有一个现在是小婴孩。Thank you. 谢谢大家，非常感谢。他的生命来影响我，在当时还没有信主的时候，他愿意来让我亲近他，感谢主，让我能够在不断的在他的生命当中来学习，怎样来学习主耶稣的样式，感谢赞美主。然后在我自己的婚姻当中有挫败的时候，安哥也及时的安慰了我，他也跟我分享他自己父母的婚姻，因为我一直开始我一直责备我自己，但是安哥用他的用圣经里面的话来帮助我，他说若有人在基督里，他就是新造的人，旧事已过，就变成新。感谢主，他这么爱我们台湾的小孩，我身为台湾人非常的感恩，感谢有安哥这样的来爱我们台湾的小孩，也让我们这边的台湾的弟兄姐妹，他们都愿意来关心关怀安可，常常去看他的时候，安可真的是感受到他有不一样的在老人院的生活上，特别的神的眷顾他。因为一般老人的时候，在我们看到他的时候，他们走路都是这样子，但是安可他真的，他坐在轮椅上，他看着电视，然后拿东西给他吃的时候。他虽然不会讲很多，但是他还会很关心我说我也吃，让我真的非常感谢。还有在他临终的时候，我真的是又感谢到他，他敬畏上帝，他时时在昏迷的时候，他的手都是这样子的，我说赶快跟他拍起来。然后当我进来，我得到通知的时候，我赶快过来的时候，我再跟他讲，然后我是我。那他们说你要讲你的名字，当我讲说安哥我是夜莺，我趴在他耳边，他马上一个很大很大的微笑。我说主啊，感谢你让安哥来激励我们每一个人，让我们真的在主里没有徒劳。就像刘志雄长老讲的，我们真的要得着基督，活着要为得着基督，我们死了就有益处。让我们学习安哥的精神，因着他的爱，因着主耶稣的爱，让我们能够学习永远活在我们的生命当中。感谢赞美主，哈利路亚。这可以想一想，大概有23、22在台湾都认识他，是吗？他这几天其实，如果 Michael 说的，这几天在他去世之前呢，每一天在那里跟他有很好的交流。那他有一句话 Samuel 常说，但是喵牧师很多祝福，甚至呢每次要带买芒果的时候给他吃的时候，芒果都有打折，都有特别祝福。然后我就想到说我也很祝福，没想到这次他呢我就把我嫁到维多利亚，从台湾嫁到这个地方，我没想到的。那我的2003年来，然后之后也因为他能认识很多教会的人之后呢，我就比较没有在宣道会。但是因为在这过世这两个礼拜呢，我就觉得安可好像在那里陪伴我做过，因为我感觉好像每一个人来，因为我比较多的时间在那里，就可以跟他们谈安可的事、台湾的事。我就觉得说安可你怎么一生做工到死了，这个时候还在做工，我有一种感受。一生都在做，然后呢其实他在那个时候给我一个感受，就是陪伴我一起住，就是说我也对四个月很多的亏欠，但是他就给我其实明白做工不是一定在教会，在生命的陪伴就是一种很好的做工。所以我觉得好像每一个人来的人在陪伴的时候，就也是在做工，不是一种祝福。所以我很感恩，感恩。我觉得一生最好的真的是认识他，是说也说不完，所以我很感恩。然后在我陪伴我先生的爸爸过世呢，也是93。然后之后呢，这两年我常说的，我一个使命陪伴我的爸爸，借我之恩，这是我一生的理念。
所以我嫁给我先生之后呢，我陪伴他的妈妈过世，陪伴他的爸爸过世。我记得他的爸爸在生前说，数字我很感谢 appreciate in my life for you, for you。然后我自己也跟神说，好，这边的工已经结束了，我可以再来陪伴他。所以我后来在这两年，我也比较多的时间过来陪伴他。感谢神还给我有两年的时间，不然我会觉得我很大的亏欠。然后后来也因为有这一段的比较密集，我也说感谢神让我一生比较没有亏欠，不然我会很难过，很难过我忽略他，很难过我。但是我们知道安哥不会责备哦，你们谁没有来看我，你们谁来忽略我，我们知道他不会责备，但是我们自己会觉得很舍不得，很舍不得没有这么多的时间陪伴他。我很感谢神给我在后来的时间密集的可以有这么多的陪伴。所以我要说的是，神啊，你一点一直向前进，谢谢。我知道台湾有很多的朋友真的很思念，一直都为这个陪伴。我要讲一点的见证，就是我有一个很好的朋友，然后参加一个在台湾内地为他们自己内地会的员工同工的一个退休营，他不是，然后他们就问他说，为什么你能够这么长期的爱我们这一群内地的人，宣教士我们根本不太认识你，为什么你这么长期说我这么的关心内地的工作，内地的员工，是因为我认识一个讲到说，我们当年在韩国身边的时候，他快要回天家的时候，后来我们就说啊，赶快通知 Michael， 然后就打电话找 Michael， 因为他电话接不通，后来就直接去 Danny 去找他。来的时候，然后就跟他讲说，韩国，我是 Michael， 我也在旁边。韩国 Michael 来，他就眼睛就大大的特亮起来，然后手这样拉出。You are kind to me， 他说 You are kind to me。 然后在这段期间的时候，又看到Sarah 跟 Hong， 他们年轻人真的 也感受到神的那种爱，他们在旁边耳边来轻轻的来唱诗歌陪伴当中，就是他们两个也都是从台湾来的，真的是特别感恩感谢主，他爱我们台湾的每一个人，我们都很愿意。还有今天做那个花的布置的时候，也是台湾的夫妇维贝卡跟凯米，他们当我一跟他们讲的时候，他们都很愿意的，会愿意来做这样的事，荣耀归给上帝。是最近才带我常常去看安可的，我都是叫他妙叔叔，妙叔叔。我每次去看他，他已经是不能讲话，头都是这样低着的，他前面就是他的餐桌，我始终没有办法看他的那个庐山这边，我始终看不到他的。我每次站在前面看他，都看不到他的脸，他都这样头低低的。有一次我们到他的房间，他房间不是有照片吗？我就看那个照片，后来那波利也拿那个柜子里面照片给我看。我很爱看照片，我一看，我说哎，我说波利，这个妙牧师很漂亮哎，年轻的时候好美哎。那他们就说当年也想要去做演员，结果没去做，就走上这条路。后来我们出来以后，我就站到那个妙牧师的旁边，我喇叭嗓子很大，我说：“哎，妙牧师，你好漂亮哎！”哦，他头马上就抬起来了，非常非常的快，像皮球一样嘣嘣。哎呀，我总算看他的脸了，我赶快就好仔细的看他很久，他那个抬起来那个笑容真美。哎呀，我说妙牧师你真美啊，你年轻的时候，他头就抬起来了，好快。哎呀，我说我总算看到你的脸了。那后来我们礼拜五，他礼拜五就脸半过世嘛，我们礼拜五跟波尼还有树枝我们去看他，我们是3:20走的，然后树枝是6:15走，没有想到他6:30就走。我后来那个波尼打电话给我，我说哎呀，就差那么几个小时，太可惜太可惜了。所以我就跟 Michael 说，我说 Michael 你很有福气，你可以在他身边完完全全看到他走完这一个路程，真的 Michael 是最有福气的孩子，所以我真的很感恩。就是他那个一抬头，让我现在都没有办法忘记。所以我刚刚站在那边，
我就在想着我要不要来说一下，可是不说我回家恐怕会后悔。我说我还是出来说吧，还是出来说一下，真的很感谢，很感谢，真的很感谢。I'm so did the last word of
Thank you.
然后头对，就是用水泥盖起来。对，还有做个玻璃，还有做一个水泥的锅。对啊，我这边还要盖起来。对啊。I'm about to say see you soon, but maybe not too soon. Not the right word, no.